香港资深演员汪明荃第七度成为粤剧团体巴河会馆的主席，阿姐跟老公罗家英出席隆重晚宴。多年来为推动粤剧不遗余力的阿姐，以前还在新加坡加冕视后，被问到自己在香港 TVB 拿视后的机会有多大，汪明荃看似没多大的所谓。我相信也有机会吧，但是每一个人每个演员其实在过去一年都付出很大，我觉得任何一个演员拿奖我都会高兴。有没有看好哪一个对手？一般都不错哦，都不错啊。另外，前 TVB 视后多次在电视剧中演汪明荃儿媳妇和女儿的胡杏儿，日前宣布跟圈外男友结婚。汪明荃表示自己也有收到喜帖。哦，其实他邀请我去出席他的婚礼，我假如不愿没有工作的话，肯定会参加。有没有见过他同这个？见过见过，他的男朋友。蛮漂亮的，很帅。即觉得佢哋都系一对好衬嘅。应该吧，最主要是杏儿自己接受，是不是？Yes 娱乐新闻中心香港报道。